进入节目之前呢，先跟大家说一声，因为办公室在整修的关系啦，接下来到年底我们都会在家录影，所以你会一直看到这间书房哦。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美国保守派政治评论家查理·科克上礼拜到大学校园演讲，没想到在满场观众面前遭到枪击，当场身亡。才31岁的科克本身是具有全国知名度的保守派意见领袖，突然被冷血枪杀，让本来就政治对立很严重的美国更陷入两极分化。美国总统川普将矛头指向极端左派，号称要清扫国内的左派恐怖组织，同时还有几十个人只因为在网络上对命案发表评论就遭到开除。这集呢，就来看一看美国的政治暴力事件是真的越来越频繁了吗？凶手的立场是偏左还是偏右呢？不同立场的阵营之间彼此能够互相尊重，好好对话吗？查理·科克9月10号正在犹他州一间大学举行演讲和辩论活动，没想到现场突然响起枪声，科克颈部中弹，当场倒下身亡，得年31岁。We're at the Charlie Kirk debate at UVU. He just got shot. 22岁的嫌犯泰勒·罗宾森在案发隔天向警方投案，检方后来在16号公布了一段罗宾森与同居室友在案发后互传的即时通讯内容。检方也说明，罗宾森的室友是跨性别者，正从男性转换成女性，两人是情侣的关系。从这段对话中可以看到，罗宾森在案发后请伴侣翻看一张字条，里面坦诚自己早有预谋杀害科克，而他也在讯息中承认人就是他杀的。当他的伴侣问他为什么要这样做，罗宾森表示：“我受够了他的仇恨言论，有些恨没办法用言语化解。”检方在起诉文件中透露，罗宾森的母亲表示，一家人本来都是共和党支持者，但过去这1年来，儿子的政治倾向越来越偏向左翼，开始关心同性恋和跨性别者的权益。其实呢，就在罗宾森开枪前不久，查理·科克才刚在演讲中提到，美国有太多跨性别者犯下大规模枪击案。而这边要补充的，其实资料显示，过去10年来，美国的大规模枪案当中，只有0.1%的凶手是跨性别者。目前检方还没有认定罗宾森的犯案动机，专家也表示他是怎么样走上极端，决定要杀人，具体动机真的是跟性别议题有关吗？现有证据虽然指出一个大方向，但还有很多的未知数有待调查。无论动机是什么，这起命案再度让人担心，美国的政治暴力事件是不是越来越多了？华府智库战略暨国际中心分析了过去30年来出于政党政治理念且针对政府相关目标的恐怖攻击，结果发现1994到2015年间只有2起案例，但2016年到2025年间却暴涨到25起。2016年正是川普第一次当选，美国政治对立越来越严重的时刻。如果看得更广，不只是恐怖攻击，而是把可以归因成政治动机的暴力案件都算在内，同样也能看到事件越来越频繁的趋势。辛辛那提大学学者统计了1990年代以来所有为了希望促成社会经济变化或传达政治讯息的犯罪，结果发现2016年以来这一类案件的数量确实比之前要明显增加。如果从罪犯的意识形态来区分，左右派都有，但是右派明显比较多。这边要特别说明，就算有些案件的受害者是政治人物，犯案动机也未必是政治性的。例如，现任总统川普去年2度被暗杀未遂，凶嫌落网之后，到现在都还没确定犯案动机，也有可能是一时冲动或是精神状态异常。值得注意的是呢，战略暨国际中心指出，2015年前绝大多数出于政治动机的国内恐攻案件都是来自不满政府的情绪，但过去10年来，针对特定政党或派系的案件反而成为主流。换句话说，政治人物、意见领袖、政府官员等等面临越来越大的风险。
而就算没有诉诸暴力，光是在网络上发表查理·科克命案的相关言论，也可能被肉搜、舆论围剿，甚至面临丢掉工作的命运。根据外媒报道，案发后，由于有人在社群平台上发文嘲讽查理·科克，支持者就成立了肉搜网站，专门搜集这些言论，并试图公开发文者的个资，誓言要替查理·科克报仇。卫报统计，命案发生后几天内，因为发表相关言论遭到开除、暂停职务或惩处的，至少有30多人，包括教师、消防员、军方人员等等。那其中，美国国防部就有几位员工被撤职，另外有数十位在社群平台上被公开惩戒。As a result of this, we've kind of seen a resurgence of cancel culture. That's that same concept that some liberals used previously that Republicans objected to. In fact, one of the first things that President Donald Trump did when he returned to the White House was sign an executive order saying that people's First Amendment rights to free speech would be protected in his administration. 那在这些被取消的人当中，最大咖的恐怕是深夜脱口秀主持人吉米·金默。吉米·金默在最近一集节目上表示，杀害查理·科克的凶嫌是极端保守派，但这些人拼命跟他划清界限，还想用这起命案来做政治操作。那播出后2天，母公司 ABC 就宣布这一档20多年脱口秀无限期停播。事实上，由川普任命负责管理电视台的美国联邦传播委员会主席才刚公开批评金默这样的讲法非常恶心。那为了对 ABC 施压，也不排除撤销 ABC 旗下电视台的执照。如果说查理·科克是因为言论和政治立场遭到杀害，那么将批评他的人开除，是不是也一样在侵害言论自由？在这个争议延烧同时，也有人指出，今年6月份有枪手开枪攻击明尼苏达州的民主党籍参议员夫妇以及众议员夫妇，造成2死2伤的惨案。但当时白宫也没有降半旗致哀。如今保守派政治人物遇刺就大张旗鼓，是否也是一种政治正确呢？ Why make the case that violence is only on one side? It seems to be taking place. I didn't say it's on one side, but I say the radical left causes tremendous violence, and they seem to do it in a bigger way. But the radical left really is caused a lot of problems for this country. I really think they hate our country. 目前为止还没有证据显示凶嫌罗宾森跟任何政治组织有关联，但白宫已经声明要铲除极端左派恐怖组织。川普受访时被问到要怎么样让这一场命案带来的伤口疗愈，他也没有谴责一切形式的政治暴力，而是强调极端左派要负责。亚利桑那州民主党参议员凯利表示，查理·科克的政治立场虽然跟自己南辕北辙，但他在生前努力促成不同阵营的对话，也绝对有权利在校园发表言论。如果美国再不想办法挽救分裂的社会，那么更多暴力冲突恐怕会再度发生。回家风吹，我们下回见。上一集 Best Chivalry 问说，双亚和解之后现况如何？有研究吗？就这么和平相处了吗？双亚的意思应该是亚美尼亚跟亚塞拜然啦。这2个中亚国家呢，因为30几年的领土争议，爆发过好几次武装冲突。不过，2023年亚塞拜然发动攻势，占领冲突的核心区域纳卡区之后呢，2国之间就没有再爆发大规模冲突了。那今年8月，在美国的斡旋之下，2国达成和平协议。到现在9月中，双方是没有进一步冲突啦。但这一份协议还没有经过双方正式批准生效哦。这是因为亚塞拜然要求亚美尼亚修宪，放弃对亚塞拜然领土的主权。这里指的就是双方的争议核心纳卡区。纳卡区是在国际承认的亚塞拜然国界里面，但当地人口大部分是亚美尼亚族，然后也想回归亚美尼亚，拒绝亚塞拜然统治。结果呢，2023年亚塞拜然发动军事行动，强势夺回这片领土，然后把当地的亚美尼亚族赶出去了。那亚塞拜然要求亚美尼亚修宪，就是希望未来呢就不会再有任何主权争议。那亚美尼亚政府最近也提出一个宪法修正案，不过根据亚美尼亚的法规啦，修宪不只是要由国会通过，还要经过全国公投通过，而且对投票率和赞成票的门槛都很高。也就是说，如果反对派杯葛公投，有可能会过不了关。所以说，这个核心争点还不一定能够解决。如果拖延下去，这个和平协议会不会破局，也很难说。好，针对今天影片呢，如果有任何想法，想听看我们的意见，请用汉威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来留言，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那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1杯咖啡的钱就可以加入会员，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还有频道会员专属的影片可以看，大家不妨考虑一下。如果你觉得今天这支影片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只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